已经完成了几个，我先把我完成的给你们。下面这排是已经完成的，上面这排是还没完成的。啊！然后呢，上面这排是还没有完成的。开始。然后我们就先拍这个。请问一下，这12个动物之后可以干嘛12个动物如果都组好的话，再全部拆开组成后面像这个蛋。哦，所以它有12个小动物，分别可以自己做自己的小动物，还可以再变成一个大动物。对。然后呢，里面会有这2样东西，一个是说明书，一个是它的零件。OK。开始。然后手箱里面有这些东西。2个球。2倍数。说明书看起来很简单，小孩子都看得懂。哇，西服人瘦，好在你是衣服瘦。刚上周看你比赛，那个进球绝对是赛季之奖，我也这么认为。还看你老演电视剧。看来这个好像是4只脚。这样，再一次，再说一次。完成了。是什么呢？这是一只狗。那为什么还有2个零件？应该是多余的，先放这里。会有多余的零件哦。接下来我们要做不知道这是什么的东西。羊。这应该是羊。上面有写 sheep 是羊。一样里面也会附一个说明书，比这样子还要。我取名比较大。你的车租赁有一笔账对不上。你这里还有2000元的押金。9比0之后，全队却展现出了超人般的意志。这2位数的比分就使他们自己拽住自己的底裤，誓要守卫自己的尊严。太惨烈了！场上大强队的每一位球员都带着自己的每一寸皮肤、每一根毛发，守卫着自己的禁区。这已经不是一场。他真的要被挖走了。他自己不是一直当那个。啊，误了。快完成了吗？羊的零件比较多，对不对？羊好像很难做。终于完成了。它是什么？它是一只绵羊，很难做的绵羊，而且很容易垮的绵羊，而且零件很多，很复杂的绵羊。比较复杂。给我们看一下绵羊完整的样子吧。所以今天完成了2只。今天完成了2只，先到这里，因为我的手已经麻到不行。